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现在那个智能飞行翻跟头啊，翻跟头的是个不是团团转的翻跟头啊，好像是，好像是人家跳水呢，跳水跳下去，一股水啊，人跳下去的时候，像跳水啊，那个智能飞行物啊，本来是这样走走嘛，走走走哇，这样翻跟头样子啊，就像人家跳水啊，跳水啊，跳水的时候，那个气流啊，就像人家跳水的时候受到几方面的力啊，胸部外面的力，然后鼻子呼吸的力，几个力，这个短时间内有好几个来回的变化，好几个来回的变化，就搞成咳嗽了，好几个来回的变化，胸腔压住，里边到骨头来往这边压，气流啊，它是这样，翻跟头啊，翻了过去，慢慢再转过来，转过来以后再翻跟头啊，不是语音说的啊，不是语音说的，当然只给我看那个过程啊，其他的慢慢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翻下去的，那个这样，好像翻了四分之三，一圈的3/4，这个是速度比较快的，然后到了那个一下1/4的比较慢一点，到这里，然后再翻跟头，像个慢慢翻下去，再慢慢缓冲一下子，这里嘛这里1/4同它这边的3/4走的时间差不多，也就那么久，时间差不多了。你这里3倍呢，宽度啊，这里就这样，停一下子，然后慢慢的到这边，再来一次，就这样啊。你说我知道了，你在翻跟头。我知道了，你在翻跟斗。知道了啊，你知道了啊，知道了，消息传到了啊，动态传到了，现在就是相当于那个信息都畅通了啊，他们就放心了啊。